果暑假给你们放一个假的话，七天的假期，你们想去干什么？七天有好多事可以干，睡觉啊，就没了。清醒呢？含核桃，你不能两个中间碰到，然后那个牙还必须冲下面。你这是老干部风格，我们的领导才 他一直都是这个风格，他的人设已经立住了。小袁呢？我就比较喜欢空的时候出去骑车，对，就走遍很多没有去过的地方。你自行车能走哪呀？可以上山下河都可以，上山下河都可以。这就是你要讲一个笑话。又要讲笑话呀？对呀，你上次不是没讲好吗？这次的笑话一句话就搞定了。就是从此海绵宝宝和派大星成为了永远的朋友。这是笑话吗？为什么？你们自己去体会吧。这是好吧。王源智商没这么好，你再解释一下呗。解释就跟我暑假给你们讲的那种笑话，就那些笑话一样，你们自己就笑。这是故意的，故意的感觉。第三季少年够了。Nhà ấm áp như vầng thái dương, ngọt ngào như dòng nước trôi đầu nguồn.